時代交替，我哋正迎接另一個時代嘅誕生。5G 新世代嘅來臨，實現增強型流動寬頻，下載速度將會比 4G 提升10至20倍。大規模機器類型通訊可以支援1平方公里內高達100萬個智能裝置嘅通訊。5G 擁有超可靠同低時延嘅特性，支援低至1毫秒時延通訊。通訊事務管理局已指配無線電頻譜供電信商喺香港發展 5G 服務。5G 將為公眾及工商業帶嚟前所未有嘅創新服務同應用。各類 5G 服務同應用喺2020年開始陸續推出，未來就是現在。